一辆车子飞驰而过，砰的一声撞死了一个民工。路过的小美赶紧下车报警求救，因为救人心切，她蹲在地上给工人实时抢救。可她不知道的是，旁边有只恶鬼，这个民工正是恶鬼的替身。恶鬼等了很久，才等到这次借尸还魂的机会。恶鬼瞅准时机准备附身，不料刚刚靠近就被弹开。原来小美身上带着护身符，鬼魂根本无法近身。眼看时机错过，恶鬼不能重生，因此恶鬼将这笔账算在小美头上，他发誓要让小美倒霉一辈子，于是一路尾随小美来到家中，开始诅咒：倒霉倒霉的一定倒霉，上倒霉下倒霉，里倒外倒就是倒霉，早上倒霉晚上倒霉，前倒后倒左倒右倒就是倒霉。果然从那次之后，小美的人生开始发生变化。她刚准备开车去公司，秘书就打来电话告知她公司即将破产。女人把车停好，转头去发现钥匙忘在车上，正打算回去拿，车子竟然自己开走。女人还惊魂未定，身后突然伸出一只手，还好只是女人的老公。女人扑向老公哭诉，谁知老公像是鬼上身一样和自己提出离婚。女人犹如晴天霹雳，愤怒之下用护身符砸向老公。这下小美没了护身符的庇佑，恶鬼更加肆无忌惮。失魂落魄的小美准备回家，可突然天降霉运，差点砸中小美。接二连三的怪事终于让小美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她决定找到龙婆寻求破解之法。龙婆果然不是浪得虚名，她一眼就看出小美沾染上了邪祟。正所谓天地有阴阳，万物有正负，有得必有失，有因必有果。小美想要失而复得，那必须要付出相应的代价。而此时的小美已经被恶鬼折磨得丧失理智，她现在只想两件事情：第一，失去的东西能够重新拥有；第二，就是自己的女儿幸福快乐，顾不上其他。龙婆见小美心意已决，于是开始施法，召唤出运财童子相助。她交代小美童子一道，先帮她结灵净身，接着刺破中指，滴血开光，血灵之后再为其取名。吃饭时记得多摆双筷子。小美听完连忙答应。临走前，龙婆提醒小美，出阴求死即是应验。小美求得运财童子，沉浸其中，根本没有将龙婆的提醒放在心上，更不知这番话即将成为自己的结局。很快，小美回到家后，门外就传来声响。小美开门查看，只见外面电闪雷鸣。小美心有余悸，低头发现门口摆放着一个纸箱。小美想起龙婆的话，半信半疑将纸箱拖到房内。原本以为里面会是满箱钞票，结果看到的竟是一具白骨。吓得小美直接打翻了纸箱。没想到的是，白骨居然开口说话，还说自己就是运财童子，还吩咐小美为自己洗澡，并将血滴在白骨头部。小美听话照做，果然一个小胖鬼现身，小美为他取名托尼。小胖鬼虽然古灵精怪，但办正事绝不含糊。他见小美印堂发黑，必是霉运当头。他先拿出一把手枪，将小美的霉气打走，再伸出小手在小美脸上一挥，随即小胖鬼的手掌就变成了黑色。这一下小美的霉运都被驱除了。小美见托尼十分灵验，于是请求他帮自己发财。托尼见小美好吃好喝伺候，于是让小美赌马，自己走暗中帮助。果然小美真的中了大奖，将过去失去的财富都赢了回来。小美为了答谢龙婆，交给她一张支票。龙婆见小美知恩图报，决定再帮助她一次。龙婆做法将恶鬼请来谈判，可恶鬼不依不饶，说小美坏自己好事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龙婆见谈判失败，只好交给小美一道符纸，让她多复印一些贴在家里，或许还能有些用处。当天晚上，恶鬼找上门来，结果小美竟忘记把符纸贴上，关键时刻还是托尼施法将符纸贴在窗上，可惜恶鬼怨气太重，符纸根本无法抵挡。托尼交代小美带着女儿躲起来，自己来对付恶鬼，谁知恶鬼几下就将托尼打倒，到底还是一只小鬼。托尼见不是自己对手，直接溜走。小美见托尼气喘吁吁，问他是不是太胖打不够恶鬼。托尼解释是因为自己运气不好，所以才会输给恶鬼。小美的女儿为了鼓励托尼，给了他一个爱的亲亲，却不想托尼像是重点一样，瞬间战斗力提升，三五两下就将恶鬼铲除。可就在这时，小美的女儿突然晕倒。原来小美的女儿无意间把阳气输给了托尼，因此虚弱不堪，命在旦夕。危急时刻，小美立马想到龙婆，她赶紧带着女儿开车去找龙婆。
或许还有一线希望。图中小美不断自责，后悔自己贪心求财，如果不是自己一心只想失而复得，女儿也不会这样。激动之一，她脱口而出，我宁愿你的去死。来不及阻拦，话已出口，下一刻小美直接出了车祸，当场身亡，只留下女儿一人，也应验龙婆的那番话，出言求死及时应验，可小美显然早已忘记。俗话说，失而复得，得而复失，进剧与不幸，悲剧与喜剧，全凭在一念之间。